我们在一起2年了，他为了结束异地来天津找我，我特别感动，所以我自愿为他多付出一些，可他总是不领情。他越来越自卑，现在连异性的醋都不敢吃了，他总是围着我转，都要失去自我了。我想让他多关注一下自己，这难道有错吗？他明知道我在意自己的身材，还有时会拿这个跟我开玩笑，不顾虑我的感受，他这么做让我特别难过。我很愿意去包容他，可他有时候还是想得太多。现在我们俩在一起都变得不开心了，我希望他能做出改变。有请这对情侣，有请。男嘉宾小谭25岁，来自湖北会展策划；女嘉宾小芳22岁，来自天津家装设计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！男朋友？对，我男朋友。女朋友？是，特喜欢。特喜欢。一个湖北人怎么到的我们天津来？怎么认识的呢？之前因为我做的这个职业吧，是做一个家装建材的。当时我们公司有一个项目，就派我到天津这边来出差。当时跟他们公司这边有一个交接的东西吧，是他来负责的。我当时就觉得这姑娘挺可爱的，加她微信，后来就经常聊天什么的，慢慢的就在一起了。后来怎么就来我们天津了呢？其实你也看到了，他现在这个身体状态。因为我们当时是20年认识的嘛。19年的时候呢，他的身体呢就是免疫系统出问题了开始逐渐的发胖，吃激素药是吧？对。我们在一起之后呢，他就觉得自己越来越胖了，就觉得有点配不上我。当时我们也是异地嘛，他呢就是说想跟我分手，我呢就觉得我是真心想跟你在一起的。我脑袋一热呢，我就把工作辞了，我跟家里闹翻了，我就到天津来找他了。为爱而来是吧？是。来了之后这不就好了吗？来了之后吧，他觉得特对不起我。他就跟他爸把这个事儿跟说了。我知道他也是出于好心。你既然湖北那边工作辞了，那我在天津给你找一份好工作吧。我就觉得我是为了你女儿这个人来的，我又不是说哎，你给我一份工作，我来娶你女儿，是吧？我是觉得，你说他从湖北边过来，过家里也不是什么难事儿，对吧？算补偿他一下嘛。找着了吗？他不同意。说啥也不去。工作他找了，你爹给找好了。找好，他不去入职。那挺好，有自己的想法。工作这事儿完了之后吧，他爸呢就说，哎，咱手里有点钱，买个小公寓给你俩住，写你名儿。写谁名儿？写我名儿。我就觉得，你拿工作砸我不成，你又拿房子来砸我，我这不成了上门女婿了吗？你质疑我对我的爱情是吧？对。我们家本来就说好了嘛，说我以后结婚，然后我爸买个小公寓给我当陪嫁。那不寻思，反正我们俩也得结婚嘛，提前把这房子先买出来，也算就是说我对他一种认可嘛。这房子买了吗？没有，他不要。后来他因为这事儿又跟我吵架，然后我说要不咱现在把婚结了，然后这房子就写我们俩的名字。哎，好主意。但是您不觉得他现在状态有点恋爱脑了吗？我现在刚来天津，我什么基础都没有，你现在结婚对我来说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。所以最核心的冲突来自于你想结婚，是吧？对。你觉得结婚条件不成熟。是。这个听明白了。那我觉得也不算不成熟吧。你说那有个认识相亲1-2个星期人都有结婚的。是。我们俩在一块儿有2年了，那现在结婚那算冲动吗？你说？我就问你一个问题，结婚之后咱俩住在租的房子里面吗？那我家里不是准备好了吗？可是我觉得我们两个有手有脚的，自己打拼奋斗起来，我们还年轻啊，为什么非要靠家里去帮我们呢？嫁妆啊。可是他拿了嫁妆之后，我就觉得我们之间就成了一场交易。那就租房子住。我也觉得租房子住吧，我现在的工作也不稳定。听明白了。总而言之，现在娶你还不成熟，但是并不代表我不爱你。是这意思吧？是。男生的想法，女生是觉得先结了再说，是吧？是。你是感情到了，你觉得该结了，还是说我先结了再说，给你拿下，不能让你跑喽？我感觉我们俩感情已经到了。行，听明白了啊，这是大冲突，是吧？是。那围绕这个还有什么其他的觉得不愉快的，到我们这儿想说说？就是我把这些事儿都给拒绝了之后呢，他就觉得，
这方面没有补偿到我，他就加倍的对我好啊。我从湖北来到天津，然后租了个房子，他呢就经常在我下班之前吧，就跑到我这边来，给我变着法的做好吃的。然后那个想法就有点畸形啊，您知道吗？那我不知道，我理解不了。他就说，我越来越胖了，我感觉我配不上你，我把你喂胖了，咱俩在一起不就般配了吗？人家说抓住一个男人的心就得抓住他的胃嘛。是啊，我觉得就把他喂胖点，你看他现在瘦的跟麻杆似的，我觉得胖点也好看呀。然后我们俩在一起也不会说朋友之间都说我们俩不般配。我明白。其实你做饭给我，其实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我们两个人可以共同去的。而且他更过分的是，有一次我开门回家吧，他就跪在那个地上，在那儿给我擦地板，然后洗衣服。我就觉得我是来找你谈恋爱的，我又不是请了个保姆回来。你本来上班又忙，然后工作又累，也没时间吃饭，要么就是点个外卖，要么就有时候吃个泡面就打发了。我觉得对身体也不好，而且我觉得照顾我男朋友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呀。再者说，他那个腿之前出车祸不是受过伤嘛，然后一到阴天下雨，他腿就疼。我就觉得帮他多干点家务活，他还省吃苦，我也当减肥了。想的太多了，我就觉得过于关注吧。对啊，你会觉得他这个做法都是带有目的性的，是吗？是，就是想跟你结婚，所以你心里不舒服。还有让你觉得什么不舒服的，你通通说出来。他那个没有生病之前，他其实觉得也不算特别好看吧，但也是你说什么呢？有点自信。什么叫也不算特别好看？当然他在我心里，他怎么样，他都是最好看的。哎呦，真会说啊！然后啊，我们也带来了就是他之前的照片，能看吧？能。好，来咱看看。哎，哪个是之前，哪个是之后啊？右下角那个是最之前的啊，然后后面就开始生病了嘛。还是挺好看的呀，一直是颜值在线人家。然后他后来越来越胖了之后，他就不跟我拍这种照片了啊，就我们俩一起出去玩什么的，他呢要么就戴个口罩，要么呢就躲我身后，就露一小半脸，就像那个图上那样，他老是躲我后面，因为中间我都露全脸了，他就躲我后面。我这朋友圈怎么发呀？我怎么跟人介绍我女朋友啊？那我不觉得我现在就不好看了吗？然后本来人家觉得咱俩不般配，那我就自尊心也挺强的嘛，我就想修饰一下。因为他朋友跟我朋友都有时候看我俩朋友圈，觉得我俩不太合适。没啥不合适的呀。我感觉我不太符合现在大众的审美。现在大众审美最火的那个演艺圈的女明星，不也是吧？我之前就说，贾玲你看她多胖啊，对不对？多可爱呀！然后我就带她去看贾玲演的电影。有一次也是看完电影吧，我们俩出来，我就说我们去吃个自助吧。然后走到门口呢，我就拍了个视频，我就说，走，咱今儿俩跟老板上一课。这不就网上很火的一个段子吗？对。他就不乐意了，他觉得我嫌他胖，就一整天不搭理我。那人家网上拍视频的那种大哥都可壮了，都可能吃了。那我也是因为那个可能吃嘛，我就觉得你在笑话我。敏感，这种事情也不是一次两次。有一次我跟老家那几个朋友吧，因为好长时间没见了嘛，然后我就说，我们打个视频，我们一起喝点，就云喝酒嘛。当时他们就跟我开玩笑，你现在行不行啊？你喝醉了可没人再把你扛回去了啊！我就把摄像头转过来对着他嘛，我就说，你看我找的女朋友这么强，我喝醉了，任何人也进不了我身。他又不乐意了，他觉得我又嫌弃他胖，嫌弃他壮了，我都要气死了。就是我现在身体状态不好嘛，然后你还拿我这事开玩笑。男孩子强壮一点，女孩子可以小鸟依人一下。那你强壮一点，我为什么不能小鸟依人依你一下呢？他要不说这话，我还没那么生气。他说完这话，我都气炸了。你说有他这么安慰人的吗？这个倒也没有什么呀，这是大众的一些固化印象啊。你这个又不是你说你懒惰或者怎么着，你不就是因为服药吗？他一说完这个话，我觉得特别委屈啊。还有苦恼吗，小子？他身材这方面什么的，其实我们在一起，说实话，我真的没有介意过。就他特别介意。对，他越来越
在意别人看他的眼光了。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其实他是一个性格比较强势的人。我那时候呢，你也知道做营销嘛，会结识很多人，我周围呢就有很多的异性朋友。我们也经常在一起线下聚个餐啊，喝个酒什么的。以前在一起的时候，每次遇到这个场合，我一跟他说，他就跟我发脾气，吃醋了嘛。然后现在呢，我就感觉他连吃醋的勇气都没有了。你是希望他吃醋啊？对啊，我觉得人家吃醋了，人只是说不出来啊，怕失去他是吧？有段时间我玩配音，当时我们有一个交流群嘛，大家提议说在线下聚个餐，然后我就把这事儿跟他说了之后呢，他也没阻止我，他还帮着我去找饭馆，找完之后呢，我就去了之后吃完饭出来，一直走到家门口，他才从后面出来跟我说，其实我今天一直跟着你，我觉得你是我女朋友，你吃个醋光明正大的不好吗？你要偷偷摸摸的跟着我吗？因为我俩之前在一起嘛，他就觉得我小心眼儿，然后我俩总因为这个事儿吵架。然后现在我觉得我俩感情也挺不稳定的，有事儿没事儿吵一架，本来我觉得不太好，然后我不想让他觉得我老盯着他，不相信他什么的，我就没跟他说。然后我那天偷偷跟着他，就其实心里还是不放心嘛。理解。跟过去以后，我又怕他说我啥的，然后我就看着，就一直在后面看着有没有什么女生跟他一起走。有吗？没有。哎，他家里人见过你吗？我爸知道他。啥态度？不同意嘛，因为我跟家里因为这事儿也其实是闹掰了的。家里啥意思？因为我是一个单亲家庭，我跟着我爸的。我爸呢，就是说觉得天津太远了，他呢可能在他们眼里也不适合我。就劝了我好几次吧，想让我回湖北那边去，找个工作，再给我介绍几个相亲对象，就在那边结个婚，安安稳稳的，也能帮衬着家里一点。其实我还是想和他在一起嘛，我就跟我爸态度很坚决，我就说我不回去。反过来呢，他倒劝我，他说让我回去接受我爸的安排，但是别相亲，他跟我说的是别相亲，等我2年我把身体养好了，我再去找你。我说我千辛万苦的，我把所有一切都抛之不顾了，我过来天津找你结束异地恋，然后让我们2个人一起努力去打造我们的未来。你现在又把我从在一起的一个状态推到异地的一个状态，你不觉得有时候会把我推远了吗？那我是觉得，就是说他本来就因为这件事儿对我印象就不太好。到时候他再因为这个事儿死乞白赖不回去，非得在天津。本来他单亲家庭就叔叔一个亲人嘛，那你家里人怎么看我呢？那我们以后结完婚，对吧？那叔叔我跟他怎么相处啊？姑娘心好。哎，问问啊，那个什么时候也可以停药啊？还是要终身服药吗？不是已经停了2个月了，慢慢就是稳定一下就可以去恢复了。对啊，那你但我觉得就挺漫长的吧，因为现在往下减也不是说1天2天就能减下来。不要就注意很多事儿啊，不能熬夜啊，怎么样？要注意身体，然后顾虑的也挺多的。那你最大的顾虑是啥？现在是他跑了。其实我感觉跟他在一起以后，我病情好的挺快的。就是我吃药或者住院，我之前都没有说稳定的这么快过。我甚至有的时候我都觉得不是药把我治好，是他把我治好。哎呦，他是你的药是吧？现在就想让药留下来是吧？那干嘛要推他走？也是担心吧，怕他压力也大。你不怕他走了，他就真的不再回来了吗？害怕。回去了还回来吗？我不想回去，就守着他。对，那就结了吧。我觉得就是结婚之后2个人组建成一个家庭，我作为男孩子来讲，作为男方来讲，我肯定要承担更多的责任。我想要给他更好的生活，但是我现在的能力我办不到这个。女生是不是觉得对你来说最好的生活就跟他在一起？听见没有？来天津多久？1年多了。这中间回去看过老爹吗？没有。为啥不去？因为我爸他其实一直都挺介意我跑这么远过来找他的。所以他并不是介意一个女孩吧，而是介意一个大儿子离开了他的身边，对不对？你父亲对他印象好。好。他2次拒绝你父亲，你父亲怎么看这个事儿？我爸更喜欢他了，挺支持我们2个这个事儿的。所以你今天来是为什么呀？
我也不想这么拖下去，总有个结果吧。你指的结果是什么？是结婚，还是说就是还是不谈恋爱，还是就是不谈了？人家没说不谈恋爱，人不是要谈吗？我感觉我有的时候就很不稳定，就那种患得患失。你这种不稳定是来自于什么？是他的表现，还是你的心理感受？我自己吧。行吧，老师们，看看怎么办吧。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是因为病，因为药导致肥胖，可能减肥比较艰难，但是自己努力了，我想就能够得到那种应有的自信。您的男朋友现在一直在支撑着你的这一种自信，但有一点，我认为你和你爸都做错了。因为这个男生，我能感受到他对你的那份爱真正是爱情。你父亲想方设法为他去找工作，被他拒绝了，甚至为他买一套房写他的名字也拒绝了。他这不是装，这是真。但是他的心理压力通过这两件事和平时你对他的过度的好、过分的好，已经有很大的压力。爱情它不是欠债和还债的关系，你们两个人让我感觉现在是你欠我，我欠你的关系了。爱情不是一道2选1的题，给他时间。这个男生可能他想用自己的努力在天津有所成就，然后走进婚姻。因为我看不出他和你好有什么企图和目的。但有一点你做错了，父亲再反对，也不至于2年不回去看和你相依为命、把你拉扯长大的单亲家庭的父亲。你们2个人恋爱，你的父亲没有说不同意，他只是希望你回老家去工作相亲。你完全可以通过自己的努力去说服自己的父亲，为什么不做这样的努力？这对父亲是残忍的。你首先应该用自己的这种真诚去打动自己的父亲。我为什么和这个女生好？我喜欢她什么？完全可以告诉你的父亲，而且告诉他我在天津，我在努力，我会有成就的，不管这个成就大小。父亲一定会为自己的孩子高兴的。另外，我认为真的不要逼他。走不走进婚姻，好像不走进婚姻就是不爱我。我最后再说一句，我真看不出他和你好有什么企图，有什么目的。我只能感受到的一个字：爱。我隐隐约约的感觉，女朋友有的时候对你的一点好，你也有时候想多了。你太急于划清界限了，你的这种界限，或者叫清高，或者有主意和骨气，反而让你的女朋友抓狂。如果你能够享受她对你的呵护和关照，她会很开心。有些东西可以拒绝，可以有骨气，但如果什么都画得那么清楚，你急于划清界限干什么？你为了标准而活着，为了那个标准而标准，就它有点死板了。所以我觉得可以适当的迎合，我用我喜欢的方式对你，你要感受我的那份感受和用心。房子和工作并不是最主要的，甚至我在想，如果你现在买不了房，对方以嫁妆的形式住进去又何妨？以后好好的对人家父母没有问题，不要为了骨气而骨气，反而是为标榜自己。这就为什么说你现在不敢走入婚姻，你觉得这段感情有问题，这段爱我认为不太纯粹，就在这个地方。我特别担心这个姑娘这样下去的话，她本来就已经敏感了，她的心理的压力可能会更大。如果你真爱她的话，如果你觉得你们一定要走在一起的话，你要照顾她的感受，不要被表面的那个形式所束缚。我再补充一句哈，你不仅仅是身体上的问题，这一定是心理上的问题。多重的病呢？我今天不方便问那么多了。
只要你愿意，你自律，先对自己好，这个自律管好自己，我觉得没有问题。因为人20来岁，身体的修复能力各方面都很好的，你自己要真正的管好自己，让自己有自信，而不是通过绑架的方式来达到你的目的。这就是为什么你给那么多人家不敢要，因为这段感情变了味儿了，让对方不舒服了。你的压力不要用这样的方式去转嫁给他，这就是你的问题，好吧？两位好好考虑一下。女生，我问你啊，你和他在一起，你开心吗？开心。我觉得未必。你跟他在一起是小心翼翼，你怕自己做的不够好，你怕自己配不上他，你怕他不开心，你怕他因为你的有什么事情，然后他不满意，你甚至于怕各种外面的人来对他有所企图，你是担心的，你是小心翼翼的，你是提心吊胆的，你是患得患失的。这段感情真的那么适合你吗？你要问问自己，连吃醋的勇气都没有了，连想去正常的表达自己的喜怒哀乐都要控制了，这不是爱的滋味。男生啊，你为什么会给姑娘这么样的一个不安全感？仅仅是因为外在吗？如果不是，那又有什么事儿可以让她如此之小心翼翼的呀？走钢丝一样啊！如果她有一个真正感觉到能爱她的人，她不应该如此。你看看你的问题在哪儿吧，好吗？就这样。米兰昆德拉写那本小说的时候说，生命之中有一些轻如鸿毛的东西，却压得我们喘不过气来。那轻如鸿毛的东西是什么呢？其实就是我们的自我。接受自我是很难的，承认现实也是很难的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可能永远没有办法恢复，就真的是减不下来，或者说依然没有办法减到你自己能接受的那个状态。在这种情况下你怎么办？甚至于减到一定程度你身体又不行了，那个时候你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想过这一点？这个事情在我看来是大概率发生的。如果你没有办法接受现在的自己，我跟你说，接下来的生活你都无法接受，跟谁在一起都不行，不要说跟谁在一起，你站在这个角度，你老想着，哎呀，我有一天我减下来，我家里有钱啊，或者我爸可以给我买个房子，你抓的那些东西都跟你自己没关系啊，都不是你可以自控的，你得抓住那个你可以自控的东西才行。你身上我要揭破你一个东西，你真是为他来的吗？我不信。我跟你讲，你绝对60%是为了离开你爸，你自己琢磨一下自己的内心，可能有3到4成是为了这个姑娘。当然了，你的说法我完全能接受，一个男生心里面已经有4成是为了这个姑娘，他肯定是往好了说，对不对？我为了你，我跑到这儿来，事实上也没错。但是你有没有发现，到最后神圣感和道德感绑架了你？你现在没想好嘛？也很明显，你在台上一站，大家都能看出来，你就没想好。没想好很正常，因为对于你来说，你也没有办法接受那个被神圣感和道德感绑架的自己，也没有想好接受现在的他。说白了，不就这点事儿吗？这件事情我跟你说就得揭破，我们不把这种事情揭破，你们2个人绝对没有可能性，任何可能性走下去。揭破了还有一线生机，这一线生机是什么？很简单，你就告诉他，我们一起来想办法，我们减到多少斤之后，我们2个人可以手拉手去见我爸，或者到了一个什么样的程度之后，我们2个就可以结婚了。那个时候你看你也能接受，我也能接受，否则的话可能就是各自安好。所有的一切都来自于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看清自己是谁，然后跟我自己谈判，我能够接受的什么，我不能够接受的什么，怎么样才能够让我身上散发出光芒，怎么样让有一天哪怕这个男人不在你身边，你也能够现在这个样子依然能够活下去。我认识一个小女孩，那小女孩大学毕业考上了国外最好的学校，高速公路上去机场，结果车翻了，下半身站不起来了。那小女孩，后来我看到她说，陆老师，我没有办法去国外最好的大学读书，我所有那些喜欢我的朋友可能也不理我了。在这个时候看着我爸妈一天天憔悴，我最后想明白一件事，人只能靠自己。后来她怎么样？她现在在做直播，每天也带货，带各种各样的产品，然后就告诉人家我就是个残疾人。她接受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从那一刻起，她身上突然之间就有光芒了。所以2位接受自我吧，好不好？就这样。
我采访过比她还高、比她还胖的女孩，那个男朋友比她可帅多了，比曲伟还帅，正经真是就是大男模的那种脸，她就特别自信。现在有一个风尚是不对的，瘦不是美，健康是美，跟胖瘦有关系吗？自己站起来就好了。爱情的事儿可以放松一些，无所谓。小于老师说那个我特认同。咋啦？我跟闺女结婚了，我们年轻人家里给了套房子，我接受，这不是买了你。所以陆琪老师会说，60%是为了逃离爹。你是因为爱他，还是要做自己？你想清楚，先学会爱自己，再谈恋爱，对吧？放松下来，想清楚自己要什么，没那么复杂。加油哈，你也加油好吗？2个孩子，但是有一点挺善良的，就这姑娘也在替对方着想。你比如说这个臭小子吧，你不管是因为道德绑架还是什么也好，他的心里也是替你想。但是这个东西是不是爱情，咱也不知道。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其实我知道你对我很好，然后我没有给到对应的回报给你，然后可能我比你大一点，然后我考虑的事情会比你多。有时候我不跟你解释，是因为这些东西我觉得你应该会懂，而且我希望你像以前一样，咱们开开心心的出去玩，拍照片什么的，希望把你介绍给任何人，我希望把你舒舒服服的到我家去见我爸。谢谢2位，请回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欢迎登录优酷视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观看完整节目。来预测一下结果：双出，女出男不出，男出女不出，对，双不出。不，我觉得双出。来吧，咱们看看这个结果是怎样。来，见证他们的浪漫时刻，请见证，不打断了，来。请亮灯。还结吗？先谈着再说吧，先让自己开心。先谈着再说。你啥时候回家？我年底带他回去。你确定吗？确定。我看你带他回去，一起之前你自己先回去。好，谢谢2位，请回。祝你们开心啊！就是祝这2个年轻人能够快乐、健康的成长。